大家有没有什么补充的？我就是说，有些人说我平时是白痰，早上呢是黄痰。对，这个也是比较常见的。白天白痰，早上是黄痰，这个跟小便是一个道理。就你平时你问他小便是黄的还是白的，他说平时是白的，早上那一泡是黄的。那因为早上他那个在里面相当于是堵的那里堵久了，按照我们中医叫做运久化热了，稍微有一点点化热。但这个时候呢，我们还是按照白痰来治，因为它只是一点点，这个是存的太久了，就好像一个苹果拿出来放在外面，空气它氧化了，它可能也会变黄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按白糖来治会比较稳妥一点。当然你也可以稍微加一点点清热的东西进去，如果你不加，其实也可以，你把它白糖化掉以后，它自然就不会化热啊。那个竹叶石膏汤会有咳嗽的情况吗？竹叶石膏汤可能会有，但是它毕竟是以这个驱雷少气为主嘛，它咳嗽可能就不太明显了。少气就是以疲倦，有些小朋友发烧完以后走路不想走，走2步就要抱，那这种情况呢，可能竹叶石膏汤多一些。咳嗽的话呢，如果非要说的话呢，有一些到了后期和热病后期出现这个阴虚咳嗽，甚至有点你这个接近肺痿的那种状态的话呢，麦门冬汤也可以用，但是呢，已经那个就比较特殊的情况。如果你想要用到这个竹叶石膏汤，相当来说就是有点气阴两虚了嘛。实际上我觉得有点像走到这个阶段，走到伤心汤或者是这个逻辑里面来了啊。就是有一种它的痰好像带一点点绿的，这种是热的还是寒的？带绿的就是热，绿跟黄，你把它当成同样的一个角度去对待就行了。我说一个，就之前我们家小朋友他是发烧之后咳嗽，就是也不算特别严重，就是晚上会咳得稍微严重一点，白天也咳，然后后面是喝那个龙山药水，就当时应该是1岁多一点，用了60克的山药，就那个卤土铁棍山药干熬成的水，得给他喝，效果还不错。这个逻辑实际上相当于参苓白术散的逻辑。对，山药它本身又入脾又入肺的嘛，因为它色白入肺嘛，但本身又是土家的药嘛，这个也是一个挺好的一个思路啊，就是相当于也是感冒后期嘛，就是已经到了后面其实有点这个脾胃虚的这种状态，需要收尾的阶段，山药水也是挺不错的。但这个时候可能还是要看，如果它痰很多的话，恐怕就不太行。对，因为痰很多，它山药还是偏滋腻滋补一些啊，所以对于没什么痰，确实也是挺不错的一个方法。还有就是你既然说到小孩的话呢，其实到了后面的话，做一点小儿推拿也挺好，带到那种专门做小儿推拿的地方啊，去做一做啊。还有一个食疗方就是那个刚才说的是雪梨炖川贝嘛，还有就是花椒炖雪梨。花椒？对，花椒炖雪梨。哦，是四川的那个花椒啊，不是鱼泡那个花椒是吧？对，那个调味品。对，鱼瓢的那个花椒就适合这种了，适合这个燥咳的这个阶段啊。那如果是说那个花椒炖雪梨呢，就适合在这个阶段。花椒是偏热的，偏它发散嘛，相当于有点接近于紫苏的这种逻辑啊，就是往上发散的炖点雪梨也可以。外疗法也非常管用啊，你说？一个是天突穴啊，对，给他按油，或者是用那个清艾条给他温灸。天突穴，天突在这里，在这个凹这里。还有你继续说。还有就是给他后背一定要帮他把膀胱经给他疏通，给他疏通他后背的肩颈啊，还有主要是就是我们肺的所处的那个解剖位置的那个地方，像肩胛骨啊，还有颈项啊这些地方，要给它重点给它推开，把它的经络疏通开。就是假设说这个是一个小朋友，然后你就这样用大拇指的这个指腹跟接近大鱼际这一块，然后就给它往两边推啊。我给我家小妈妈也试过，不过我带去那个小儿推拿店的时候，他们反而没有处理他这个肺啊什么的，他就纯粹在手上做清肺经啊。补脾经啊，这种大肠啊，包括这个八卦呀，它主要是做这一些的，也挺好的，效果也挺好的。还有一个思路就是温中，给他肚脐，就我常说就是给他按灸他的肚脐周围。这个就针对寒咳虚咳啊，艾灸他的这个肚子，这个确实是方法。有些时候我们想不到，我们单纯一想到用药，有些时候小孩子吃药喂药还挺困难的。包括有些时候这个热咳的时候，我会干什么事情，就是因为我们不是有那个艾灸贴、艾灸宝嘛，给它贴在肺的这个位置，肺腧的这个位置，给它热一热啊，稍微出一点点汗，它那个寒就散掉了，它可能就不怎么咳了。另外一个就是炒姜，然后呢就给它包在脚上，给它穿上袜子。当然这个是受寒的时候啊，可能咳嗽
不是很厉害的时候，那就是比较轻症的时候也可以这样去做。敷肚子也是挺不错的，敷肚脐。小孩子这个肚脐，按照我们中医的说法，这个小孩子这个肚脐跟父母的这个联系可能还没有完全断绝啊，这个通过脐疗的这个作用会很好。现在他们不是有那种脐针嘛，把这个肚脐按照八卦去做方位去做脐针，包括什么五色贴什么之类，都是在肚脐上做文章的啊。但这个我没有详细了解过，大概就是有这样一种做法。有个疑问，不敢下手的原因就是既有表症，但它有便秘。如果我们用下法的话，会不会引邪入里？所以就用那个嘛，就是桂枝加大黄汤的逻辑嘛，就一边解表一边通理嘛。原则上，如果说你要分开治，肯定是先解表，不可能先通理的。但是我们在临床上这样一起，你会发现效果更好。尤其是当面对孩子他这个表是寒的时候，你通常要用一些温的药去解，你温的药可能会加重便秘的嘛。所以就是用这种表里双解，包括大柴胡汤这个逻辑，它的逻辑是一样的。那如果是它本身表是热的，那你这个用寒凉的药没关系了，你甚至可以不用单纯去处理它就直接可以起到清肺热通大肠的这样作用了。有些就是可以这样子啊。那当然要去分辨，就是说这个孩子是感冒以后出现的便秘，还是本来就容易便秘。他本来就容易便秘呢，这种逻辑会更好一点。如果是感冒以后出现的便秘，实际上你可以暂时不用管他的便秘，你就单纯宣他的肺，他自然大肠可能就通了，它自然就解除它这个便秘的情况。所以要做一个简单这样的一个区别。最近有个年度会员，他说他上火、感冒，然后有喉咙痛，然后有咳嗽、有黄痰、流黄鼻涕。然后当时问我要用有什么推荐的，然后我给他推荐是野菊花加西洋参煮水。他反馈给我就是3天之后咳嗽减轻，然后上火症状改善，消失，然后流黄涕改善。一开始是用了菊花，但是效果不是很好，然后也吃了黄连绍兴片，但是效果也不好。我当时推荐也是没有太大把握的，但我想的是，清热加上因为它有阴虚的情况，有皮肤干燥，有咽干，然后就加西洋参去补气养阴。可以，说明它是有虚的成分，所以你加上西洋参以后，因为西洋参也是有凉嘛，又有补气嘛，那这样子的话，它那个正气驱邪的能力得到提高了，这个也是挺好的。当然，如果再那个一点，可以加点川贝，就是太贵了，或者呢，就是加上这个。就是相对来说清热化痰的这些东西了。鲜竹沥口服液也不错的，痰特别多的时候，鲜竹沥口服液也挺好的。竹沥大家知道吗？把那个竹子用来烤完了，它会有一滴一滴那个东西滴下来，那个清热化痰也挺好的。好，下课。